容易，而且呢，它也是一种就是拓展性，让大家其实我觉得他很热心，想让大家知道这个活动，同时他也做这方面的一些事，通过这个带动他的一些生意。可是呢，他很多时候现在其实并不怎么赚钱，可是我觉得他是在做一种公益的东西。所以说为什么他拉着我们去来讲呢？借我们的地方都愿意呢？因为我觉得人挺不错，挺热心的。大家各个方面的大家都能认识。你打高尔夫球嘛，为什么医生都愿意去打高尔夫球，律师愿意打高尔夫球？其实呢，他们都是互相在认得朋友，他不一定说很功利的。我今天打个球高尔夫球，我就做个生意，不是这意思。就是他认得各个方面的人，大家这一圈人里头可能谁都从来不认得。通过这种打高尔夫球，大家成朋友了，以后经常去打，也许只干什么事儿，今后大家帮个忙啊，或者说就说做个什么小生意啊，都可能。所以说这个打高尔夫球有时候以球会友啊，也挺好的。我觉得各个方面的人都能认到，而且都很轻松，不累。你跑步，你天天在跑步的时候，你也不能跑着跑着就问他，哎，你干什么的？你也受不了是吧？你那早就气喘吁吁了。那么可是呢，你说打高尔夫球一杆出去，哎，也小声聊聊，哎，大家都知道干什么的，互相认说不定有什么帮个忙的。有一次我打高尔夫还碰到一个装修的，哎，打着打着我说行了，下午我的客人装修就找你了，我觉得人挺好的，哎，装的挺不错。虽然有的时候你很难讲，真的很难讲。所以说有的时候呢，就碰到一些朋友啊，就成朋友了。你从来没做过任何生意，可是就挺成为好朋友，这真的不错。而且呢，就是说基本都是郊外。我最远的地方我去过萨普尔打球，那时候就是一帮牙医去的。那里我记得有一次就是说，我记住那地方啊，很高，往下看就跟悬崖一样，底下一个湖。我这技术实在是肯定是过不了湖的了，我就直接跟他说：“你们打完球呢，我捡个球过去，我自己过湖去在跟里去玩，我肯定是一杆过不去的。这些医生一个个都过去了。”那对我是非常差的，我不练习的人是不可能的。高尔夫球这东西呢，我认为你们应该多去练。像 Michael 他们经常提供一些，就是说经常的场地啊，我觉得他练是很好的。不练，像我这样的永远是生手，我那杆永远是就那几百块钱的一组杆，永远是这样，上不了档次。你想上档次也没用，我买5000块一杆呢，搁那生锈，没什么意思。这是高尔夫球。如果说大家对地产有感兴趣啊，有没有感兴趣？不感兴趣我就不讲，没关系。今天 Michael 是有点赶鸭子上架，我没想到他让我讲。我什么也没带，我电脑也没带，我只能空口说单口相声今天。感兴趣啊，那我就说几分钟啊，感兴趣你就说。哎，好的，谢谢各位，谢谢啊，谢谢教练啊。哎，好的，您给我打电话，谢谢你啊。哎，好，谢谢，好。要不要钥匙？苏轼，你带他下去。我就简单讲一下啊，因为高尔夫球呢，其实呢，打高尔夫球跟做地产还有点关系。为什么呢？地产呢不那么激烈，不像跑步，你永远要跑。地产呢，就像打高尔夫球，打一球以后你要想一想，你能好好想想，你这球为什么没打对？地产呢，不管你是买房子投资呢，还是就是说你是就是说纯粹投资，像投 condo 啊，像投什么，这个都是不一样的。可是呢，打高尔夫球呢，你每次一杆出去的时候，你肯定要想一想，看别人打的时候，为什么他打得好，我就不行。打球的，刚才有些朋友问我什么时候是投资地产的时候，我们在讨论说地产走向是什么。其实呢，我呢个人呢，我看过这么多的投资的人了哈，当然我自己也是个投资者。我投资的什么？我告诉大家哈，我投资的主要是半独立的，我只投资半独立的服务的出租哈，我是出租的。如果说大家对自住房感兴趣，我马上讲自住哈。如果对投资感兴趣，我分两个地方讲，我只是出租。那么人家问我说我出租什么时候卖，我一定要等我退休的时候。那也就是说，起码今年我45了，可能看着不像啊，我挺自豪的。45，那么我65岁还有20年，我一定要再守20年才退休。啊，假设我55岁退休，我就55岁卖。那你有2个半独立怎么办？哦，2个半独立，你不管有几个半独立，你就是有1个半独立也没关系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现在还在挣钱嘛。大家可能也许有投资移民在这儿哈，不用挣钱了，就是已经享受人生了。那么你这个，我觉得就是说，你投资几个半独立，你随时想什么时候赚钱就赚钱。可是对我们来说不行，我们是一个就是说靠自己就是挣钱生活的人。那么现在我挣的钱，假设我1年挣5万，我半独立卖了，我挣了10万，加起来就15万，我得交多少税？不得了，这个税是不得了。可是我一退休了，我没有收入，我收入是0。那时候假设我挣了10万，我要交 capital gain， 那其中5万才上税，5万的税也没多少，跟我现在要10万的税，就可能交40%。
那就是说，要在你的这个半独立房子注册是作为投资房的时候，肯定是的，因为大家可能知道加拿大一个法规哈，你不管有多少套房子，你只能指定一套是你的 matrimonial home，matrimonial home 就是你的婚姻房。你要是有2套房的时候，你可不可以换一下？可以。可以啊。这根据你自己来讲。可是你要知道，这牵扯的就是报税哈，这地产跟报税很有关系。很多人对，很多人对于报税并不了解，很多人投资特别是投资 condo 的时候，他有个误区，很多人说投资 condo， 我2年就赚了10万，插兜里了，这很危险啊。很多投资 condo 的朋友不知道，这个10万是要上税的，你赚的钱是要上税的，这不是你揣兜里的。为什么很多人没被查呢？现在是加拿大政府呢，可能还不太缺钱。等到他真正缺钱缺的要死的时候，这有那个搞财务的，很懂的啊。我在这搬门弄斧哈。7年8年以后他就不查了。他照样查。有限期的吧？他想查你，随时可以查你。是吗？就是他高不高兴查你。举个例子啊，你看我父母来了以后，我父母国内有退休金的哈，他就写了说我一年我挣6000加币，6000块钱，他就报给政府了。我让他们报的。然后呢，我说你必须报，为什么呢？很多人都写0的，父母来的，这是加拿大政府在国内挣钱。他怎么能查到？他完全可以查到，为什么呢？加拿大现在中国通的有的是啊，你问一下加拿大领事馆，加拿大领事馆也说了，假如说你父母在国内是教书的教师哈，退休了，像你这样的教师，一年中国给你退休金多少，大概都估得出来。你写0，加拿大不理你，可以不理你。我打过国税局问他们。当然，我父母在报税的时候，反而还被国税局给交了点钱，我就很不高兴。我就说，我们这老实是交税的人，你倒抓我。他马上给我一句，你知道有多少人不交吗？他是例行查税的话，他每年他都有抽查的率的。有这个。他来返回来就是让你检查那个仔细的话，就是说你有问题。不是的，它是有个抽查率，它有个抽查率。可是呢，这种抽查率万一抽到你就很麻烦。这是讲税率了啊，咱们就不讲这个了。那么就是说，比如说你要capital gain。我为什么那个就是讲这个呢 ？capital gain， 你每个房产里的，你2个房子，只要2个房子1个房子以上，只有1个肯定是投资房，就是你的 investment。你的 investment 的房子的话，你就要申请这个 capital gain 的问题。所以说为什么那个时候，那么很多人对于投资出租房啊不太理解哈，很多人对于就是说，比如说我要做 flip 就是把房子里头装修，还有一种推倒重建，这些都是挺好的一种投资方式。现在推倒重建在多伦多非常多。推倒重建在未来的10年到20年，应该从现在开始吧，一直到20年，我相信都是一个非常好的生意。推倒重建这种生意，大家注意啊，推倒重建有些是把地基保留的，上头加建，这是一种形式。保留地基，这些地基呢，可能进地下室你人都站不起来，很有可能，就是整个身子直起来不大可能，还有一些身子直起来只是老房子，那种可能是50年以上的老房子，50年以上。还有一种呢是干脆把地基都扒了，重新做，买块地。上建个豪宅，都有可能。还有一种是整个做 flip， 这是一种投资方式哈。还有我说的，就像我这种就是做投资的，还有一种就是说做这种 condo 的。condo 现在要比较小心啊，我劝大家比较小心一点，因为 condo 这种东西，投资的话，我认为地点非常的重要。因为现在就是光多伦多，现在已经在建或者已经在卖，或者还没建好，还就是说准备发售的上百个。具体的统计我不知道，我看的数字比较混乱，有的时候是300多个，有时候是200多个，咱们就说最低数字200多个。假设说200多个在建在卖的 condo， 一个 condo 里头，假设说咱们就是200多个，这也是很可观的，相当可怕。所以说到底是怎么回事儿？就是 condo 怎么回事？可是呢，地点我认为还是很重要。我们个人的认为，在 Yonge 和 Eglinton 这个地方哈，在 Yonge 和 Eglinton 这个地方，大家值得关注。Downtown Yonge 和 Eglinton。Union Station 那边怎么样？Union Station 我觉得那边已经太多了，已经跟马蜂窝一样。就是说，很多我有个朋友在Downtown上班哈。Concord 在那边建好。Concord 的那个地方，我认为迟早要出点事情。为什么呢？就是说他们的户型不是特别理想，虽然它靠湖岸，可是很多东西被遮挡起来。我大概1年前讲座的时候，有个女孩子，我就记得坐这儿，我讲着讲着她就哭了。为什么？她就有一个。他有个什么问题呢？就是说，他建完了这个 condo 以后呢，告诉他钱都什么也没有，最后不但钱都被遮挡了，而且他旁边建政府房。没错，那个时候我去看过那个。是吧？我就你没买是吧？没买。今天你就不会哭了。他
看那个质量也不好，那个对，就是说就不是说康口子不好，就是说位置呢很重要。为什么 Eglinton 这个地方？质量也不好，楼的质量真的也不好。对，亚航 Eglinton 这个地方好呢，就是说大家知道这是机场哈。这是 Kennedy。是不是 ？Kennedy，然后这是 Kennedy 哈，这是 Eglinton， 这是一样。是不是现在要建地铁？这个地铁什么时候建成？这不管是建地铁还是建轻轨，反正在争论。这个机场直通这个地方。